这是我国最宽广富饶的农村，这里家家住别墅，户户有田地，就连空气里都散发着金钱的味道，更是让无数外地姑娘做梦都想嫁的地方。这就是江苏南通一带的农村。一眼望去，整个村庄坐落在一望无际的平原上，每家每户的豪华别墅整齐地排列在这片土地上，周边就是宽广无比的良田耕地和四通八达的公路。村民们每天都过着悠闲而奢侈的田园生活。